今次同大家推介4大願望10日行程，全程唔使自己做攻略，跟住我哋玩就得啦。雪山、聖湖、古寨一次睇勻。我哋先喺旺角集合，專車送往深圳寶安機場，搭機直達麗江3-2機場。翌日食完早餐，直奔5A 級景點玉龍雪山，納西人心目中嘅神山，連綿雪峰，銀裝似巨龍，全程包冰川大索道來回，落山就到南越谷彎月形碧水襯雪山，影相一流。再逛納西文明發源地白沙古鎮，參觀融合納西漢藏文化嘅明代白沙壁畫。夜晚自由行下麗江古城，睇滿城燈火。駛入中國最美故鄉公路，沿途會經過多個雪山觀景台，再去到有中國棉花堡之稱嘅白水台，碳酸鈣長年沉澱，形成層層雪白梯田，搭配碧綠池水，天然奇景獨一無二。一路沿途美景相伴，抵達香格里拉。由香格里拉出發，前往藏於雪山深處嘅無底湖，彩林環繞湖水，光影變幻。沿途經過東旺大峽谷、香城白色藏屋，遠眺日照神山，安排入住溫泉酒店，浸特色藏式天然溫泉。養足精神前往5A 級景點稻城亞丁，由仙那日、央邁勇、夏洛多吉3座神山環抱湖泊草甸，純正如世外桃源。坐環保車到樂涌牛場、雪山、牧場、溪流盡收眼底，可遠觀5000多米神山主峰，徒步前往牛奶海、五色海，湖水隨光線折射，幻化繽紛色彩。次日前往藏民轉山聖地沖古寺，遠眺仙那日神山，再到珍珠湖，呢度係拍攝神山倒影最佳點位，山水如畫。早餐後前往川滇交界俄亞納西古寨，世上罕見蜂窩，古屋戶戶相通，壯觀獨特，素有麗江看古城、俄亞看古寨嘅美譽。全日暢遊東方女兒國瀘沽湖，呢片高原碧水被譽為滇西北淨土。安排遊船登里無比島，觀賞鋪滿湖面嘅水性楊花，白花黃蕊隨風漂浮；走訪摩梭村寨、情人灘，品嚐地道摩梭酒婚宴。夜晚仲有篝火晚會，聽歌跳舞，感受獨特摩梭文化。旅程尾聲安排果園採摘體驗，親手摘清甜大涼山糖心蘋果，任大家品嚐。折返麗江，參觀架馬格舉派古寺福國寺，再走訪原生態納西古村文海，感受本地純樸風情。早餐後悠閒漫步清晨麗江古城，避開人潮靜濕，感受古城韻味。之後專車送往麗江機場，搭機返深圳，落地再送返旺角，圓滿結束成趟舒適旅程。呢條行程全程純玩，無自費，無購物，安排專業工作人員隨團照顧，讓各位貴賓團友盡情暢玩，盡享一段舒心的旅程。旅遊必須齊齊玩，耶！